现在有一个人开始笑了。谁笑了？就是张兰，张兰是谁？就是汪小菲的妈妈。大家还记不记得，在前一阵子，汪小菲跟大 S 的一个风波里面，汪小菲被人家很多人抨击啊。那汪小菲当时也有说过一些疑似，就是说大小 S 两个人也有一些不法用药的情况发生。在那个时间点呢，当然大 S 也是在出面澄清说，他本人身体健康状况是完全没有办法负担这个所谓的不良药品的一个用。就是你现在看到这个黄子佼的一个爆料之后，你知道吗？张兰在说什么？你知道他在干嘛吗？他很会做生意啊！当下第一个开始吃瓜，卖哈密瓜，他等着吃瓜看戏，你知道吗？第二个，他卖什么杨桃汁，意思是什么？我们扬眉吐气。还有什么呢？就饺子，为什么饺子？黄子佼，所以你就知道哦，真的很会做生意。没有想到这个真的抓住了一个商业机，他一天之内竟然创造500多万的一个营业额。